今天是到方舱的13天，昨天核酸做了咽拭，然后现在在等出结果，但是今天的状态不太好，为什么呢？前天我在接了1桶水加一个开水瓶子，然后在厕所洗了个澡。洗完澡之后呢，穿着内裤，然后穿着军大衣，里面是空的，跑进来的时候，大概是着了凉，所以有点小感冒。找医生要了一盒莲花清瘟，现在在吃呢，看怎么样。因为现在感冒了之后，咳嗽有点厉害，所以人今天不是很舒服。然后今天我隔壁床的去做 CT 去了，他上次做的阴性的核酸检测是阴性，所以今天去做 CT， 然后 CT 结果出来一个很好，接着就会再去做一个核酸检测，如果核酸检测是阴性，他就可以出舱了。现在出舱之后是在指定的地点，然后隔离14天之后回家，前几次出舱的都是直接送回家了，会不会再把他们隔离起来就不太清楚。目前如果病情好转，然后特别好的，现在医护人员就会教他们做肺部的保健操。我已经把护士教他们做保健操的情况录下来了，等会大家可以看一看。谢谢，加油！好，慢慢的回来。中国加油！万众一心，听每一天。武汉加油！中国加油！回来，困难再大，我们永不放手。武汉加油！快呀！中国加油！携手并肩，还有这样的，出的时候把手握着这，携手并肩，我们扩张的手，这个干嘛呢？是把你的手把这个肺夹紧，互相夹紧，压迫了，把那个肺压到一层，然后你扩张的时候，你是这样扩大，还有一个弯腰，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，加油！加油！你们加油，一定要做到10月。谢谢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